三辆车都在热车，咱们去采访一下阿龙。龙哥，哎，早上好。早上好，早上启动的时候难不难？啊？启动的时候难不难？有点难，有一点点难。对，它启动了挺长时间的，就比以往的那个时间来比的话，就咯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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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是一下子按下去的吗？对，我是一下子按下去。下次的时候半按一下，让它握一下电，反应一下，然后自检一下。要这样子，我不知道。小严那个车早上起来以后，他说有毛病了，他说。哦，不是有毛病了，冻坏了吧？也不会，它是整个车冒白烟，因为太冷的时候，那个汽油基本上在第一瞬间都排掉了，都排掉了。就是它的汽油是在尾管那里吗？太冷了，从发动机舱一口气，一部分汽油全部都是还没有雾化好，就排掉了。你这个还好，你这个还好。这边应该还 OK。还 OK。对。你先热一下车，挪一下车。然后红警挪一下，我才能出来。哦，我往哪里挪？你就倒下来停到那边就可以了。现在所有车辆都预热完毕了，我帮红姐把这辆坦克300也挪一下，然后我把大门打开，把坦途开出来，我们就可以一起出发了。红姐，后面那个倒车影像看不见了，你帮我看一下那个黑车的距离，全部都冻住了。怎么办呢？刹车也有点冻住了。哎呦，朋友们，我是第一次开坦克300，短暂的这个挪车呀，没办法来表述这车是什么驾驶感受，但是我可以肯定的说它很耐冻。昨天晚上最低零下气温已经超过了-30，早晨一见就起来了，不错不错。我那个已经开不 了，冻死掉了。对，我去感受一下。他着着的。现在开不了吗？现在不着，刚刚反正是打不了。它是不是电控的吧？对，是电控的。没用了，冻死掉了。没用了，冻死掉了。真的开不了了。开不了了。对。我手拔也拔不了。不行，冻住了。他昨晚是怎样的？他昨晚我们回来的时候，他有一个门忘记关了。今天的车啊，里面都结冰一样。弯道。阿龙，如果是说等一下我们走公路过去，不是没什么复杂路况，尽可能用两驱开。两驱开啊？哦，为什么？因为你就算用高四跑，它是不滑了。但是我们这个路上并没有太大的雪，长时间用高四对车辆还是有损伤的。因为它为了抓地力表现得好，它四个轮子可能不一定同步的转。所以说长时间用高速跑还是有点伤车，要没这种轮胎，如果雪铲掉了，不会有问题的。好，讲知识了吧？热热的，先跑一下。谢谢谢谢。尝一口很酥的。在户外吃这个热热的包子还是挺好的。大家好，我是勇敢的阿林，今天是2022年11月22日。我们五辆车准备穿越大仙岭原始森林，中间会经过一片神秘的墓葬群，晚上天黑之前会抵达黑龙江的源头，挑战极寒露营，给大家看看我们室外的温度。今天室外温度是-30°，介绍一下，这是小红跟小超的车辆，我们两个是本地的，他来收尾。好，对讲机，我来打头。这辆 GR 牌照的车是我们小严同学的，也是来自广东的。现在驾驶的是小严的妻子，一个美女啊。Hello， 出发。这辆车大家比较熟悉了，是阿龙旅行的坦克300。哈喽，半斤，坐回去坐回去，不要下来，坐回去，马上出发了。这是我们林飞飞姐，来自苏州的。苏州的。她是第二辆车。第二辆车。那我就打头了。跟大家讲一下，一定要保持车距。行，我跟着你就行。哦，咱们因为有点滑。是。另外就是尽可能的在公路上不要用四驱了，伤车。OK OK。
现在室外温度是-30，对，晚上可能还要更冷，晚上还要更冷啊。好，希望我们这次极寒露营能够成功。好，出发，加油。2个小时的汽车了，冰雪路面他们的表现都很棒，都是老司机了，这点我感觉到接的路就更没什么难度了。大家来看这条路很有特色，一边是红色，一边是蓝色，这是我们国道331，我们大仙岭的一部分，被称之为最美的国防边境线。喜欢自驾游的朋友应该对国防边境线331不陌生，因为331、228、219这三条线就把我们祖国给环抱了。如果有生能把三条线都自驾，那么也就是把我们祖国大部分的美好画面都收入囊中了。飞姐，阿龙，你们知道这是哪儿吗？是什么观音山？不，那都那都这个也是也对，但是这条路可就有比较特别了。331吗？边防路。对对，我看到最美的龙江331边防路，是很厉害。你看这个路都有特色，对，两边有彩色的。太牛逼了！这是国道331，4000多少公里？阿龙，4042。这是国道3314042公里牌处。这个位置就是一个交叉口，这是我们的老路，现在我们把车子停在老路上，然后进行徒步穿越，去寻找那个比较神秘的墓葬群。这个雪多深啊？我用脚量了一下，这个雪在30厘米吧。那我们现在为了安全起见，车子不占用这个国防道，往里面稍微开一点。我打头吧。好。就放在那里吗？车？那车就放在那里吗？太慢了，太慢了！加油，飞姐！倒出来，重进。四驱吗？用四驱。四驱。用四驱啊！哎，要停，努力。冲冲冲！半斤的四驱最厉害了，阿龙，你看半斤的四驱最厉害，它有三把差速锁。现在我们五辆车都驶离了主公路，尽可能往里开一点，这样的话比较安全。这一脚踩下去有半米深吧。接下来的路呢，只能靠我们的双脚了，把车子停好，穿暖和一点，带上我们的装备，
就要重装徒步了。